今天来小姐姐家里选几只法国斗牛犬，他们家装修还是不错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狗是在客厅养的，这是7只小狗仔。小姐姐说他们家这只法斗一窝生了8只，看一下，已经被别人拿走1只了，目前还剩7只。马上给客户开视频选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只奶油色的，品相也不错，尾巴属于内罗斯，看一下，特别胖。再来看一下这一只，属于奶白色，特别胖，而且不老实。这几只都是1个来月的，刚打了第1针疫苗。这只也是母的，怎么都是母的呀？看一下尾巴也是内罗斯，因为月份小，耳朵要2个月以后才能立起来。我这拿的这几只都是母的，看一下这一只，因为客户就是想选3只母的。他们家这8只，1只公，7只母，品相还是没得说，都是属于小短体内罗斯，特别这一只也挺好看，奶黄色。现在给客户开视频选了一下，马上就要带走几只，临走前再让他们几只吃一顿饱饭吧。给他喂的都是鸡胸肉加蛋黄，还有狗粮。小家伙吃饭都要分开吃，因为狗太多了容易打架。这4只吃完，然后那3只再放进来吃。看一下给客户选的这几只，这是一只奶油色内罗斯，选的这2只都是母的。看一下这一只也是母的，属于奶白色，也是内罗斯，品相也不错。法斗吃饭特别香，看一下，每次吃饭跟打仗似的，身上藏的都是饭食和残渣。这是狗妈妈，看着现在都已经吃饱喝足了，都想出来玩，不想在笼子里关着。马上就要带走2只了，让小家伙和狗妈妈再做一下最后的告别吧。这小家伙一个个吃得多胖。今天就聊到这里了，马上要带走去发货了。